一个百分比，没有一个真实伤害，就全部都是实打实的魔法伤害，对面只要出魔抗就够了。他不像打维恩剑圣啊，出抗性没有用。这我们这个阵容就真的蛮抽象的，人手一双水银鞋，对面就是五双水银鞋，完事。一人再来个智慧末刃，太难打了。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而且我们还凑不出一个控制，敌军还有30秒到，我们还凑不出一个空。艾克真的，艾克哪里有真实伤害啊，兄弟？你在说啥呀？艾克没有真伤。想抓都不知道抓哪里。炼金萨玛诺手啊，哦，还真是哦。他也不会炼金啊。开的武器，树山的反刀狼吧，他应该是要，哦，两级要抓下吗？我这个眼看放的就很有水平了，对吧？这辅助补位的。这看到的还能被抓死，就真的不应该吧？那你说他会去我拉 buff 不？上路还单杀了，送他呀，这肯定得送他，应该是去我蓝了，也无所谓，反正就当换野区没 Q 到，这没 Q 到他。来，来，走走走走走，走走走，兄弟们走，够了够了，
我怎么感觉他这哥们会不会直接去我蓝 buff 反野？完了完了完了！哎呦，哎，哦，哎，哎，哈哈哈哈！哎呀，我操！回家。 搞这么刺激啊！中路密室。 和线没了，34刀，拿先锋吧。 不是维护，你咋能玩？哪个区维护啊？我都不知道，有些观众确实是在说维护维护，但我是真的没有看懂。你们为什么要维护啊？你们是那个要河区的大区吗？玩的，是玩的河区的吗？河区的大区呗。我都不知道在说啥。 有眼，没事。河道是有眼。 哎呦，怎么眼做了这么多呀？啊，上面也有眼，兄弟们，上面有眼，眼做的有点多啊。不过不是单杀也无所谓，直接裸翠绿屏障，有点难处理他。 Shut down.
有 Q 吗？好夹，夹得好。下路不能再来了。去两波下把我的节奏都打乱了。追！漂亮！nice。勾引，勾引。起飞了，起飞了，还是打中上野好打，真不能去下。我总是中上野吧，随便打。出来。哎呦。怎么回事？上路怎么回事？等他拆塔的时候 Q 他。中。你好像很喜欢秀。杀人术，下路居然打赢了一波，怎么说？500。500。卡莎六秒复活，前方高能，前方高能，兄弟们，小卡莎准备暴毙，准备，哎，别过来啊，兄弟，好，前方马上又要高能，前方高能，前方高能，好，前方高能，走了，不蹲了。卡莎这波应该会有意识的，乌鸦我都杀了。嗯，
标。哦哟。哎呀，永恩，这哥们有操作，有那么点操作的。没事，死也得拿这条龙啊，兄弟，死也得拿呀，死也得拿。反正也不是一次不死。怎么感觉我们这边已经有点乏力了？你看能杀，漂亮。一换三能接受，但是太能送了吧，要输，这把要输，我觉得现在已经很难打了。对面比我们会玩，对面比我们会玩太多了，我们这阵容又有点差。我打团是比较乏力的，啊，好难受啊。他在 OB 吗？卡特。啊，炼金得来正面团了。
我也超多，我说实话，我有点超多变形了，有点超多变形了。炼金现在还是冷的，他不杀卡特吗？炼金还是冷啊。只会默认扎伊满，野区被他偷完了呀！野区被他偷完了。我这里还有眼吗？完了，死了。哎，有没有啊？哎呀！哎呦，不想玩了，飘了，行不行啊？好累呀、啊！我操！哎呀，好难玩，真的。是两次吧？前面有没有被单杀过？兄弟们，前面有没有被单杀过？好像是第一个，又好像第二个，不知道是不是我记错了。好像第一，又好像第二，根本打不动啊！前面有没有被单杀过？再想想，好像没有啊，这是第一个。好像是第一个，这把好像没被杀过，没被杀过，没被杀过。第一个，第一个。这个哥们没大红杀，干嘛？直接打大龙啊！那这波不是机会吗？对面送了。送了，这敢开大龙？送起来了，这谁想得到啊？对面好好的，为什么直接开大龙啊？乌鸦直接扛到只剩一百血，但还是不能吐，还是不能吐，还是不能吐。中推中推，加快节奏。
完了。来啊！吓唬谁呀、啊？来，武器再上。乌鸦是没有买魔抗的，那我可以秒他呀。冷静，冷静，哥。这样赢了吗？没事，用炮车。没事，我有奶，我有奶。我就是，对不对？哈哈，这游戏可以。